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读做长，倒样长有鼻音第三条。读做长，这是读鼻音，这个长就有提悬撑起来意思，像咱讲巴肚胀胀未消化。另外气管架，咱讲胀管架，也佫有水面呛悬，有人讲是海水涨起来，嘛有人讲是海水涨起来。这个文音就是读做涨。即嘛一般讲到水漫起来，咱拢讲水涨的较济。另外嘛有人读做涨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海涨，嘛有人读做海涨，嘛有人讲是海扫，就是海水因为地动规个倒灌倒溢入来，嘛会当讲是海水因为日头甲月亮引力的变化引起到巴流。第二个词读做涨关架。字面的意思是讲甲介绍牙悬，另外还有一个意思是挑工击派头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这个海洋专家伊的学问真饱，做人嘛真老实，人请伊去研究甲调查，伊袂甲人涨关架。莫怪大家拢爱请教伊海洋的科学原理甲问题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会当读做涨，这是文音，鼻音是涨，也佫有一个音读做涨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